这台的型号是 OV363， 那它主要的设计的部分的话，强调的是它的把手是属于圆弧状的设计。那有的时候我们遇到，如果就是烤箱设计在就是属于我们的膝盖部分的位置后的时候，这台烤箱是可以作为第一优先的考量。然后以及它的旋钮的部分是做隐藏式的旋钮，这样看起来在我们的厨房的搭配上又更为简洁。那我们打开内部的构造的部分的话，它本身这台烤箱它是属于三层强化玻璃的这个部分，然后以及里面有附加的东西部分，除了我们像基本款的烤箱，它一定会有烤盘以及烤架。它本身这台烤箱有多了一款叫做烤鸡旋转棒的功能，那本身我们可以利用这烤鸡旋转棒做烤全鸡的功能，那有点像是我们在外面看得到那个肯德基的部分啊，就是类似这种的操作方式。对。